女排亚洲杯得分数据曝光，新主攻力压吴梦洁，或成下一个李盈莹。在昨日女排亚洲杯正式开始，在女排姑娘们以3-0成绩拿下开门红后，得分数据也随之曝光。有一位新人实力崛起，直接力压吴梦洁，她的实力强悍，有可能会成为下一个李盈莹。从本次与韩国队比赛的得分数据中就可以看出，本场比赛完全呈碾压式胜利，特别是新主攻庄宇珊在本次成为了最佳得分手。庄宇珊是本次女排亚洲杯崛起的新人，目前才19岁，比赛经验很少，在2021年的全运会上拿到过季军，在今年2022年 U20 女排亚锦赛中拿到了亚军。上场经验虽然很少，但比赛时名次也很靠前，她在本次比赛中拿到了全场最高分13分，直接力压吴梦洁和王一凡。这次比赛中吴梦洁得分是7分，而王一凡在本次只拿到了2分，可见这次这位19岁的新人实力是十分受欢迎的。而庄宇珊目前也是司职主攻，她目前还在成长中，年龄也正好合适，如果能在这次的比赛中脱颖而出，那么也将会在未来成为下一个李盈莹，成为新的国家队主攻选手。通过这次比赛后，很多球迷们都表示十分看好这位19岁选手。而除了庄宇珊之外，还有两个人的水平也很高，那就是周叶彤和胡明媛。周叶彤是本次比赛中的接应选手，而胡明媛目前正处于副攻位置，这两人在队伍中的配合也极其到位。本次周叶彤拿到了11分，其中12扣7中，4个球分别拦下，而胡明媛在本次比赛中拿到了10分，其中3篮2发。这三人的实力和得分数据都比较靠前，分别力压了吴梦洁和王一凡，如果在今下午与越南队比赛中不失误，也会有更多优势进入下一场比赛，进入总决赛的几率也十分高。这次亚洲杯比赛首次就拿到了3-0开门红，对于很多人来说是一个好开头，但对一些理智网友和球迷们来说，这场比赛恰恰呈现出了目前女排二队的缺点。首先就是这次比赛中因为压倒性优势所呈现出的漏洞，这次韩国队队员们年龄普遍偏低，并且是国少级别的比赛，很多队员实力压根不到位。球迷们通过本次比赛也犀利指出了目前比赛的劣势，第一是韩国队成员们没有派出主力队员参加，在这巨大差距下自然会显出中国队的压倒性优势，第二是中国队和韩国队两者实力相差太大，缺少比赛对抗性，且中国女排队也很难在这次亚洲杯中获得比赛经验，提升实力作用大大降低，压根看不出两边队伍的真实水平。最后一个原因则是出现在吴梦洁和王一凡身上，在此前大家对他们两人的期望过大，在这次比赛中两人实力曝光，还需要很长一段时间才能达到国家队水准。球迷们直接点出了中国女排二队局势的不乐观，虽然靠3-0的成绩拿下了开门红，但对于中国女排姑娘们来说弊大于利，前面比赛越是领先，在后期面对日本、泰国队等比赛时曝光的缺点只会越来越多，而今下午和越南队的比赛也暂未看出什么结果。目前女排亚洲杯中女排姑娘们的局势比较严峻，就看她们能否成功进入总决赛了。在与越南队比赛结束之后，第三场比赛将会在23日的19点开始，这时将会和菲律宾进行比赛，比赛对手的实力怎样我们也都不清楚，就看女排队员们会竞争到哪一步了。那么大家认为这次女排队能在亚洲杯中成功进入总决赛并且拿到冠军吗？欢迎大家在评论区中说出你们的想法。我是体育圈瓜总，关注我并点赞本条视频内容，就能解锁更多女排亚洲杯赛事资讯和名人动态，我们下期再见。